这是宜兰发生的补习班提供利他能管制药品来给孩童服用，县府已经请业者停止招生，也请检方来做调查，但不少家长仍然担心。对此，县议会民进党团今天是公开呼吁县府应该主动协助家长厘清问题，全面来盘查县内的教育机构，让家长可以放心。而对此，县府也回应说，已经要求这个补习班来停招，那而且也完成了补习班家长联系，安排学生来做检测，案件发生之后也立即启动调查，勿忘勿重。宜兰县传出有补习班为了改善儿童专注力，擅自提供虚惊一式开立处方签的管制药品利他能，引起家长担忧。对此，县议会民进党团今天公开呼吁县府应重视孩童教育环境，主动协助家长厘清问题，全面盘查县内教育机构，让家长放心。这样子在宜兰的一个补教业有出现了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呀，我想卫生局应该要去厘清到底哪一个环节出了差错，如果该停业的就应该要让它停业，该罚的就要罚。那我也希望我们县政府啊，这边啊，能够针对这个补教业的所有的学生全面做一个检测。我希望教育局教育处也应该好好去做一个 SOP 的这个程序要去做啊，不要让学生家长交给那个补习班也好，幼儿园也好，学校也好，造成他们用药有一种恐慌症啊，希望这个管政府应该爱对这点爱特别来关心啦。我希望我们主管单位宜兰县政府的教育处应该是要立即来对于相关的补教业做详细的这个盘查。那对于相关的这些补教业，他们有没有也是使用这个利他能的三级管制药品？如果有的话，应该要对于所有的学生全面来做这个检测，避免让家长会担心哦。那我也希望说宜兰县政府应该要主动出击啦齁，不是说把这个案子已经移交给地检署来侦办就草草了事啦齁，也不该像打地鼠一般出现一个再追一个，像这种问题的话应该是全面清查才能够建制一个让我们所有家长安心的学习环境。对此，县府回应表示，目前已经联系该补习班所有家长，并安排检测，同时也将召开不适任人员认定委员会进行审议，后续会持续针对药品来源、幼儿园、学校及补习班进行查查。由于案件还在侦查中，县府会全力配合地检署侦办，尽速解除各界疑虑。我们除了立即要求他停止招生，同时限期改善以外，我们也会提到我们宜兰县短期补习班不适任人员认定委员会进行审议。当然我们也希望让全体县民安心，但是因为这个案子我们跟宜兰地检署合作的非常的密切，至于目前还在侦查之中，有些方我们都有掌握相关的讯息，只是说因为有些讯息目前不便公开，但是对于这个补习班106位学童家长，我们昨天跟今天都已经通知了，那么所以相关的家长如果没有今天都没有接到通知，就不是这个补习班就可以也可以安心。第二点呢，这个补习班已经停止招生，也不会有新的学生加入，我想这点也请县民安心。而医师也提醒，任何处方药物都应遵照医嘱使用，才能真正缓解症状，保障安全。注意力不足过动症需经医疗专业审慎评估后诊断，给予适合的治疗方式。有疑问应咨询儿童青少年精神或心理健康相关专业人员，获取正确资讯。宜兰新闻记者黄竹汉采访报道。